喂，美丽，报告我写完了，我先没有给你看，你撑得住吧？这边报告登出来，就真的全面开战了。嗯，好，你先看看。我想两位知道我打电话请两位来的用意。我也很清楚，那个叫邱宪的记者是你们的朋友。昨天他到学校来采访过，采访过程一直都很顺利。可是，为什么报道出来以后会是这个样子？是你们要他这样写的吧？谢振杰的转租证明办好了，然后你们又反悔，我也接受，又让你们回来了。学校对谢振杰一切都配合得很好，你们做家长的到底要怎么样？为什么让报纸报道这么夸大不实呢？你们这样攻击学校有什么意思呢？做人好像不应该是这样子的吧？既然你们对学校、老师、同学都有意见，总觉得别人在欺负你们，那谢振杰在学校也不会快乐。我想让他转学，换个环境，可能比较好一点。这张是转租申请书。我想你们应该很清楚，知道怎么填，就麻烦你们再填一次。如果要我们再填一次这个，也不会在这种情况下填。你这话是什么意思？我们不会在谢振杰受排挤、被压迫的情况下填。我想学校会坚持让他转学的。如果他不转呢？他必须要走。我现在就去他班上，请他出来，你们把他带回去。主任，爸爸，
我不怕你们在这里坚持，但是请你们多考虑一下，下课以后，请你们把谢振杰带回家。 走的话，等一下这个张主任一定又回来叫小杰回家，那该怎么办呢？金龙啊，我今天不进公司了，如果有人找我，请他直接打手机给我。哎，好，妈妈，我留下来陪小杰上课。 我想这样，张主任也不敢有什么无理的要求吧？那明天呢？还有明天以后呢？明天我还是可以再请假，我还是一样来陪小杰。然后哪一天我陪到我不能来，就换你来陪，我轮流陪。我在想啊，一定有一个办法可以让小杰继续留在学校里读书。 上课，待会上什么课？英文。英文。好。我知道他是出自一片好意啊，但是我必须说，这是我生平第一次了解为什么青少年会有忧郁症。我现在很忧郁。 室友伯乐。
耻辱与奴隶人之手，耻辱与奴隶人之手，田死与朝吏之间。你老公在陪小杰上课。对啊。那明天呢？还是他爸爸陪他。后天呢？他爸爸不能去，我去。你们打算每天陪小杰？轮流吧。不知道。美丽，这样有点不正常哦。是不正常啊，非常的不正常。可是我们也不知道该怎么办呢。所以我想要问你，你可不可以帮我们再写一篇文章？写什么？你记不记得新闻学的第一堂课，孙主任的名言，每次考新闻学一定要写这句话的。凡是异于常态的现象，不见得有新闻价值，可是有新闻价值的，一定异于常态。看窗外，都没有用心在上课，好不好？你还骂你儿子不用功。哦，好累啊，你知道吗？最扯的是，他居然把烟放我抽屉里面。哎，你怎么这样子啦？哎，你不要自己拿出来讲好不好？好了好了好了，从明天开始不准带烟去学校了。你看看这是什么？连续两天了，我接到一堆家长的电话，还有老师也乱了。这件事有这么难解决吗？校长，没有啊，只是谢志杰同学的家长很固执。哪个家长不固执？这不是借口。我知道了，校长。张主任，你是不是还有两年就退休了？早啊。
你看，我亲自把这份转出申请书送到校门口来了。哎，徐先生，徐先生，你们这次不让我们进去了？我是要你接受这份转出申请书的。我们为什么要转出了？谢振杰是这个学校的学生呢，为什么不让他进学校呢？这真的很困难，会影响到学校的秩序的。我们上课会影响什么秩序的？当然会啊，这一大早老师还有学生家长打了好几通电话来关心这件事情。你如果到班上，会让学生没办法专心学习的。徐先生，拜托你，请不要为难我。谢先生，你这样做不对，这对同学来说是一个很不好的示范呐。车门关了，还有别的地方吗？这边。就是这里啊。这里。你都从那边翻出去买冰的。你爬过。不能这样进去，我们又不是迟到，也不是偷出来买冰，我们应该要光明正大进去才对啊。你翻不过去对不对？哎，什么我翻不过去，以前我读书的时候天天翻啊。你一定翻不过去。哎，你想怎么办？想办法回去上课啊。
先拿嘛。你先拿啦。那我们一起拿吧。好啊。好啊。一、二、三。谢振杰他们又在门口干嘛？你去看一下。好。哎，赵先生，我张主任，有些事想要麻烦你一下，就是谢振杰他们家长的事。先生，我接到主任电话就赶过来。事情怎么会搞成这样子啊？我也不知道事情怎么会搞成这样哎。要不要我帮忙？我认识一位私立学校的校长。不用了。不要这个样子嘛。这样子难看啊，啊，没有必要到这种地步嘛。谢长，要不然我们监狱里面找个有冷气地方谈一谈了，谈一谈事情就解决了。走走，走啦，那就聊聊没关系嘛，走啦，聊聊嘛，聊聊再说嘛，走嘛，没有必要这样坚持的。赵兄，没有，赵兄，真的不用，谢谢。谢振杰的爸爸在向我们过去排抗议，你能不能劝他一下？我去劝他，劝他什么？张老师，这件事情是你跟谢振杰引起的，你不去面对，别人怎么办法解决啊？
谢振杰，你会解这题数学吗？我今天早上上了四个班级的数学课，每个班级我都教这题数学，四个班级，100多个学生。每个学生都会，你却不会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你在这边浪费时间。我们在这里不是浪费时间。是不是浪费时间？我不跟你争辩。主任叫我劝你们不要站在校门口。谢振杰，我再劝你一次，你现在浪费时间，有一天你会后开始啊，早上10点。那不已经4个小时了吗？吃东西没有？还没有啊。我去买给你们吃哈。我们闹站4个小时。怎么没有？我们到这边的时候是12点多，现在才不到2点呢。哎，长得可怜一点，你妈妈才会更疼我们啊。我们吃过午饭了，讲得可怜一点，你妈才会，你知道的了。不好意思，这里不能停车。不好意思，我马上就走。不好意思，你们那边多久了？从早上8点开始啊。那学校都没有反应吗？完全没有。好，我打几个电话给我比较熟悉的朋友，看看他们能不能过来。好，麻烦你啊。喂，郑总吗？哎，是我邱宪。哇，你什么时候变8点开始的？我是从你到学校的时候开始算。好，来。而且啊，讲得可怜一点，邱宪才会更帮我们的忙。哦。所以为什么这学校完全没有反应？哎呀，讲可怜一点，知道了吧？我们其实不是为了毕业证书，也不是为了学测，我们只是觉得说，在这块土地上，应该每个人都有接受教育的自由。可是现在的教育制度，好像只允许学校用一种方式来教育学生，而且。学生一定要接受那样的方式，如果你不接受的话，你可能会被学校排挤，或是
学校会用一种很迂回、很间接的方式把学生赶出校园，这是很不公平的。那小孩子只是喜欢说。干嘛？样子可怜一点，他们才会报道久一点的。同学，进教室的，最近进教室的。同学，快下来。同学，发生这种事情，你的感受怎么样？今天稍早，台北市里仁国中的谢姓家长，由于孩子被迫转学，因此到学校门口抗议。先前校方是不愿意做任何的回应，但是稍后他们表示，这是孩子们自动愿意转学的。由于双方是各说各话，因此没有达成任何的共识。也许大人应该先考虑什么对孩子才是最好的，这才是解决这一场纷争最好的办法。以上是本台记者郑和与陈先念的现场报道。里仁国中的新闻之后，现在让我们转换一下心情，轻松一下。人吃猪不稀奇，不过猪咬人可就足以让。没有啦，没有啦。像你们这样临时起意、随心所至的做事情，媒体就是，你们这里镜头拍一拍，然后学校镜头再拍一拍，然后呢，假装做一个平衡报道，然后再做一个看似客观。但是什么话也没有说的结论，再跟一大堆不搭嘎的新闻连在一起，你们这样子就算是小杰拼命的哭，也不用期待媒体会有什么充分的报道了。我们没有叫小杰哭哎，也没有期待媒体什么哎。你们真的没有期待什么吗？我们当然有期待啊。好，那如果有期待的话，可不可以听听我的意见？你先说说你的意见好不好？第一，你们写了一大堆，写了一篇文情并茂的文章，可是呢，媒体拍起来却是像揪成一团的文字，没有人会去读它的。第二，媒体要的是一个简单的诉求，所以请你们明天到学校去的时候，不要再提什么送小孩上学啦，还给我讲什么宪法，那还讲什么小杰的桌椅被搬到教室外面去，这些琐事都不要讲了。你们呢，只要讲一点点就好了。只要讲一点点，那怎么能够把事情的前因后果讲得清楚啊？可是媒体这样子反而会报道得更清楚哦。那我讲哪一点呢？哪一点最简单明了、最耸动，我们就讲哪一点。那我们就讲小杰被学校赶出来，学校拒绝了这个学生。对，这点很重要。好，那我们就义正言辞的说，小杰被赶出了学校，然后还小杰受教育的权利，这样子又耸动，又不会泼妇骂街，大家同意吧？嗯。好，那第三点。我是建议，虽然是有点走险招，可是媒体效果最好。我建议是由小杰来主讲，由小朋友来控诉，这样子总比我们大人讲了一大堆，反而比较会引起媒体的注意。让小杰来讲，那如果他讲不出什么来怎么办？这样最好啊，你看。欲言又止，楚楚可怜。小杰，你要是可以像今天这样子再抹一把眼泪的话，这样就更厉害了。媒体就喜欢这个调调。这会不会看起来很像在演戏啊？
怎么了？怎么开会开了一半就跑出来了？没什么了。还说没什么？看你这个样子就知道有什么。就是刚才郝教授说的，临时起意，一时兴起。他随便说说的，你干嘛这么认真呢？倒不是被他骂了，而是我在想，是不是我真的一时兴起？我是不是又没征得小杰的同意，就把他推去抗争，就推他上电视表演流眼泪，推他做一些他都搞不清楚的事情，甚至是我都搞不太清楚的事情。事情也不像你想的这么坏啊，也有好的一面吧。是你这个做爸爸的一时兴起，所以小杰才有机会看到世界另外一个样子。这么晚还来找你，没问题的。你刚刚打电话说有事要跟我说。是关于谢正杰的事。我猜也是。其实这件事情你应该都已经知道了，不过我或许可以提供一些我这边的观点。好，王老师，那就麻烦你了。来，这边请。我现在这边就是有关谢同学的一些问题，想要请教你。迟到一个小时了，我们赶快进去吧，待会位置被坑守掉。等一下，我有件事情想要先跟你说一下。什么事情？我刚刚去找秋宪了。那个记者，你找他干什么？我把一切都跟他说了。什么都说了？我把谢正杰在学校里面受排挤，然后被迫转班，被迫转学，我把这些都跟他说了。我也跟他说，我之前接受访问的时候，我说谢正杰在学校里面一切都很好，这是我在说谎。我也跟他说了，学校里面有一些老师，包括主任在内，全部都在说谎。你跟他说这么多干嘛？你也就跟他说好不好？我要跟他说什么呢？你可以跟他说你之前的事啊，你有你自己的苦衷，你有你自己的想法。你可以跟他说
你根本就不是故意要说谎的，而且你根本没有刻意要针对谢正杰，你只是希望同学们可以在这样的制度当中保护自己。其实我就在想，你跟我说的变妥协、太变老这件事，我不想随随便便就变老。如果你心里有一点点遗憾的话，你也不要随随便便的就变老。你心里有一点点的遗憾吗？没有，真的没有。Canción de la alegría.
我没有骗你。我讨厌你们，我讨厌你。